哎，现在我跟你讲，我在林口，然后呢，这边的温度仅有14度而已，然后我觉得体感温度可能10度吧，超冷。好啦，尽管如此呢，我们还是要来试试。在我身后，年初的时候我们曾经带大家去安东赏车过，但今天真的实际体验到了，那就是呢今天的 KTM 的890 Adventure R。好的，各位，在我眼前的则是非常非常帅气的 KTM 890 Adventure 啊。坦白说，它整体的外形，如果你是一般的890，它没有，它少了这个，少了前面这个，那我就会觉得它那个路头看起来很怪。但是呢，890 Adventure R 版多了这个越野车前面的前土出，也因为这样子的关系哦，它在整体的外貌的感觉，就比起一般版的890看起来更加的协调，更加的好看。我个人是觉得非常的帅气啦。那如果你是一般版本没有前土出，我建议你也可以透过一些改装方式去装上前土出。那它整体外观的部分呢，前面一样是一个他们当家的这个叉子的 LED 灯的灯岛。因为呢，它是一个纯种的越野车，所以呢，它是配上一个短风镜，怕你在越野的时候会有这种倒车刮到骑士的情况发生。那前面呢，它则是一个非常高耸的油箱，也是一个标准越野车多功能车的整体设定值。另外呢，很特殊就是哦，它这一代呢，一样也把老大哥的那个三件式的油箱延伸到今天的890车系上面。你可以看到，它上面是一个高耸的油箱，然后呢，它两侧的下缘，这个可不是什么防倒球，它就是油箱的一部分，把它延伸到下面。那也因为这样的关系呢，让它整辆车虽然它的重心非常高，但是呢，它利用油箱的关系，把它的重心往下拉，在你做出一些低速平衡的情况底下，它的整体的平衡性会更加的优异。车尾的部分呢，则是非常简单，就是一个越野车的整体设定值。但因为呢，这台车它的整体的高度非常的高，也非常的高耸，所以从车尾看过去的时候，你会觉得它整个车尾是非常往上翘的感觉。这一点比起我的 CRF300， 坦白说我蛮不喜欢 CRF300 的车尾，因为 CRF300 虽然你离开车的时候它整个避震器升起来，你会觉得车尾看起来还蛮高，但是以我的体重80公斤，我坐下去之后它整个车尾就沉下去，看起来整个车尾就少了一分那种越野车的狂野跟动感的感受。好，今天来到890这个等级就完全没有这样的问题，它的屁股非常的翘，然后非常非常的野，非常帅，再加上它配上这个贝纳利的巧克力胎，哇，你看从这边看过去的视野是不是非常非常的帅气。不同于一些中量级还有大尺寸的鸟车来说，他们大部分都会把椅垫做的比较厚，然后会有一个高低差的设定值。但是呢，今天你可以看到他们 KTM 毕竟他们是越野车起家，所以我觉得今天890这中量级它一样把他们越野车的元素整个椅垫沿用过来，所以你可以看到它的椅垫是一个非常狭长的椅垫，让你在移动位置的部分是会非常的自由。那这颗引擎呢，则是他们当家的 889cc 的并列双缸引擎，然后呢，它的夹角呢则是一个特殊曲轴夹角，来造就出它在低转的时候整体的扭力爆发非常狂暴。那它的动力呢，最大马力则是105匹，最大扭力呢则是100Nm。中量级的车身105匹的动力，坦白说它已经危及到一些重量级老大哥的一些身份地位了。再来呢，在轮胎尺寸呢，它则是配上非常标准的前21后18的越野钢丝胎，然后呢，另外值得一提的就是哦，它则是采用一个无内胎的设置，所以呢，你买了890，你就不需要再去特别改无内胎的设定，而且它的无内胎也跟市场上很多不一样，市场上很多无内胎是利用把这个中间的钢丝接到胎唇的两侧，据他们官方所说，那样子的越野框它整体强度会不及今天我们看到这种传统式的越野框，所以呢，今天的 KTM 它就保留了这样子的方式，然后依然拥有无内胎的设定，哇，非常厉害。再来呢，在悬吊部分呢，前面则是一个 WP48C 的一个倒立式前叉，然后行程则是 240mm， 后面呢则是一个 WP 也是进阶版的中置挂屏的避震器，然后行程呢一样来到 240mm。那整车的重量呢，则是很巧妙的压在了196公斤重，这是干重哦，失重的话大概可能加了10公斤，大概200出头的重量。那坦白说，它的整体的重量真的已经威胁到 F Car Twin 了，因为你看它的动力已经来到了100多匹，但它的重量却比起了一些公升级的鸟车来的轻了非常多。那我觉得这个在整体突破险境就非常具有优势。再来呢，也是我个人非常讨厌的，就是
介绍电控的部分哦。毕竟进到新的时代了，这些鸟车都已经成为了电子科技的鸟了。好，那这一次呢，890呢，它在科技配备上面也非常的完整哦。那这辆车呢，基本上安东它已经选配他们的科技包，然后里面呢有拉力包，然后还有快排系统啊、定速巡航系统等等。好，我们来看一下，那这颗仪表呢，也是 KTM 当家非常成熟的仪表，不论是390啊、1290啊，到今天890 Duke 啊，都是配这颗仪表，它整体的辨识度、亮度非常非常的优异。好，我们来看一下，那比较让我觉得可惜就是，你可以看到它的手把配置还是处于上一代的手把配置，因为我们现在在1290上面已经看到那种有特殊造型的设定的按钮，然后或者是它有一些隆起，如果你即使你戴手套，你都可以在盲按的状态下知道你现在按的位置在哪里。现在它这按钮配置呢，还跟过去一样是一个很平面式的按钮设计，但整体而言，它的上下左右都还是非常简单，上下键设定键就非常非常的简单。那它仪表设定呢，也是上一代的仪表设定，很简单，没有任何什么车辆的造型那种华丽的东西。上次我们在试1290的时候，坦白说有点被它宠坏了，所以我这一次在试赛车，我按那个仪表设定的时候，我就很期待它跑出什么车辆的动画啊，还有很酷炫的效果，但是没有，有点可惜。但整体来说呢，它的显示资讯都非常非常的完整，中间一个大大时速表，然后一个转速显示，旁边呢则是一些很重要的里程资讯啊、电压啊等等的设定值。那我们进到设定选项给大家看，动力模式呢，它有街道、雨天、off road 还有拉力的模式。另外呢，它还可以透过 KTM 的 APP， 然后来连接这个车辆，然后进行一些导航，还有一些简讯、听音乐的设定值。因为呢，它是越野车的关系，所以它的 ABS 的部分呢，也可以针对你自己的需求去设定是 road 也或者是 off road 的状态。同时在 TCA 的部分呢，你也可以自己制定去关闭它。好，另外呢，因为这台车有选配他们的拉力套件，所以呢，它在整体的循迹系统又多了一些进阶六段可调的功能。而且呢，各位你看看，因为它选了那个套件的关系，旁边有定速巡航系统，在这种重量级的鸟车上面有定速巡航，真的非常，如果你骑长途真的是非常贴心的一个设定值。还有巡航也非常实用的进退档快排，它也直接配给你了。而且呢，他们这一次还有特别强调，他们有一个 SMSR 的挡煞压抑系统。那这个系统呢，又不同于大家所知道的华丽那样子的被动，比如说你在连降三档的情况下，它电脑会侦测你的整体的轮速跟引擎转速的差，但你突然连降三档时候，让你的整体车辆不容易打滑，整个减速也会非常的顺畅。好了，接着呢，则是带大家来跨坐一下这台车哦。我必须说，它的车高就是非常残酷啦，各位，880mm， 哇，88公分高到底。腿长超过88公分的有多少人啊？你看我的身高180公分哦，我的脚跟各位跳芭蕾舞，而且我这鞋还是有点底的，你就知道其实这个车高真的，如果你没有175以上，你要驾驭它真的有点难。那尽管它的车重稍微轻一点啊，我个人认为都建议你还是175，你会驾驭的比较轻松一些。前面有一项做的比较渐宽的设定值，然后就如同我刚才讲，它的整体椅垫很适合你前后移动，它整体前后移动的空间非常大，在突破险境的时候，你会觉得整体车人的自由感是非常强烈的。好，那究竟呢，这台我个人非常期待的重量级，它骑起来会是怎么样的感觉呢？但我必须说，很可惜的就是今天又是下雨天啊。好，快跟我继续看下去吧。好，那我们带大家来体验一下这台车哦。但我必须说，我个人其实现在有点怒，然后也有点沮丧，因为呢，我不知道这台车是受了诅咒还是什么样的。我告诉你，这台车我们借的时间哦，已经超过一个月了，它停在我家地下室已经一个月的时间了。主要就是呢，最近北部的天气真的非常的糟糕，然后呢，只要天气好的时间，我们刚好都有事，然后我可以好好想说要试这台车的时候，骑出来就是下雨，不然就是下雨天，导致呢，这台车真的就是跟安东他们借了之后就停在我这边，足足停了一个月，我都没在骑啊，各位。所以呢，安东的长官真的非常非常抱歉哦。最近真的北部的天气真的非常不稳定，而且我们不止这台车，还有别台车一样也是等着要试，然后呢，天气就是这样阴晴不定的。然后昨天天气非常好，但是昨天刚好又有事情在忙，你看今天我要上山好好试车的时候，结果又下雨。
笑着笑着就哭了。好啦，回归到今天的890 Adventure R 版哦。哦，其实我记得当时赏车的时候好像是在年初的时候，那终于我们今天有机会接到这台车，然后实际带大家体验一下。那今天非常可惜，观音山这边已经飘起了雨，然后地已经处于一种湿的状态了，所以我们也只能浅尝一下它整体在压弯上面的感受。那今天坦白说，我本来在上一次出门的时候，我本来预计要带他去水牛坑体验一下，毕竟这台车哦算是一个中量级，然后整个尺寸、整个动力都非常适合做这种突破险境的一个挑战。那我觉得，我就想要体验看看这个 KTM 非常优异的越野电控性能，然后配上这个动力，对我来说我觉得刚刚好，尺码对我来说也刚刚好的车，在越野状态下会带给我怎么样的感觉。因为我的印象中之前比如说像大鸟啊，然后还有什么车啊，非洲霜，我们都带它去这种微弱 offroad 的状态下体验过，想要比较一下。但是呢，很抱歉，今天没办法，好不好？因为呢，上次我本来要去水牛坑，它就下雨，它就给我下雨，我骑出去的时候还没有下，到林口的时候开始下雨。那今天也是，你看这个地势的状态，去水牛坑根本没得玩。好了，所以我们今天就在观音山带大家好好体验一下它在山道然后还有柏路上面整体的表现会如何。回归到这台车，它的动力呢则是105匹，然后呢它就是那颗 KTM 890的并列双缸引擎， Duke 呢也是用这一颗。那这一颗如果现在有，我记得上次我们下赛道的时候就已经骑过890 Duke 的版本，整体来说非常非常的暴力。那主要这颗890的改革就是因应欧盟新的环保法规的关系，所以它因为在法规底下可能会被阉割掉很多动力，所以它就直接把排气量往上提升。那这一次 KTM 呢也不只是提升而已哦，他们在引擎内部也做一些修正，让它这个并列双缸引擎哦整体的出力表现更加的柔顺。你没有听错哦 ，KTM 上面用柔顺这两个字眼，其实我们有看到过去的 KTM 其实是非常非常疯狂，然后好像没有在管车主超价、随车辆的感觉哦，他们就是很坚持他们做他们自己。但是我觉得最近几年的 KTM 它渐渐的会朝上市场方面的考量，那它这一次呢，也因为让这个并列，哎呦干，好滑哦！我刚压到那个慢，然后补一下油，它就给我打滑了，哦。天哪，好恐怖哦！也因为呢，他们新世代啊，他们想要让消费者更能够轻松驾驭他们家的车款，所以这颗890引擎哦，他们在曲轴上面的重量加重了20%。那也因为这样的关系，很明显哦，我试到这一台的时候，我就可以感受到，你看，以我过去790那时候最明显，以我过去骑这个不等间隔点火的这颗双缸引擎，它的灵敏度会非常的疯狂。有时候你在蹬到哭拉的时候，你不小心转到油门，它都会因为你转那么一点点，带着你往前冲一点、冲一点的感觉，那会让使用者、让骑士在操控车辆的时候，会觉得整体的顿挫感非常非常的重。它在曲轴的重量加重之后，因为惯性的增加变重，不小心开到油门的时候，你会觉得它那个拉扯的力道感觉是饱满，但是是顺畅的给你的，并不会有那种突然往前弹出去，有一种不受控的感受。我跟你讲哦，台北真的是很悲哀欸。进到冬天、秋天、冬天之后，基本上我在观音山试到晴天试车的机会真的非常非常的少。我很想好好体验这台车，但是每次一看到第十，你就觉得干，真的很无言啊。因为呢，它的重量呢压在196公斤的干重，那以这种等级100匹的鸟车来说，这样的重量已经是非常铁、非常轻的一个重量。其实呢，你加上一些油水，加10公斤，200出头公斤重，比起一些老大哥的鸟车 ，FR Twin 啊，比如说像大鸟啊，或者是 Multistrada 啊，虽然我觉得他们等级不同，但是我个人认为100匹的动力配上这个将近200公斤重的车重，应该是最好、最适合台湾使用的一个重量。因为坦白说，有可能是我们越野的能力不好了。上次我们才试了1290，我坦白说，我觉得1290对我来说，那个吨位，你要我带它去玩土，我就会觉得有一种手足无措，不知道该如何是好的感觉。但是我觉得今天这台车呢，今天我觉得890 Adventure 啊，它就是在我的整体的接受范围的最高标上面。
好，回归到车辆设定的部分呢，我觉得它就非常的 KTM， 然后也非常的鸟车。坦白说，我觉得如果你要讲鸟车的话，它在鸟车里面，它又更贴近于越野车多一点。你可以看到它的整体椅垫，虽然它前面有一个非常宽大的油箱，但是它的椅垫前后让你移动的空间，你会觉得它的椅垫像是越野车一样非常窄，然后非常长的设定值，让你在突破险境的时候，你可以很轻松的把你的人的重心往后放，或者是往前移动。手把部分呢，则是一个非常宽、非常高的一个手把。那整体的设计值就是让骑士非常好站立的骑乘，那这也是标准多功能车在脱困的时候一个标准骑姿。所以如果你是身高个子高的人，你在骑这台车的时候，你会觉得哇，这整体的手把高度、整体的设定值是非常适合高个子。那也因为呢，它整体的设定值哦，手把是一个非常宽的横的手把，然后椅垫呢则是直的，非常宽，非常直的一个椅垫，会让你觉得它整体骑起来，你在骑士上面的自由度会非常高，你可以感受到你的两侧，不管是左侧还是右侧，它都是非常的空旷，让你可以很轻松的做出很大的重心摆荡。我想这就是 KTM 他们家在调教这种多功能车跟越野车之间做了一个很巧妙的融合。好，再来讲它的整体驾驭感受，因为呢它就是配备前后 WP KTM 他们当家的避震器的关系，所以我觉得它整体车辆虽然它的行程非常长，前后都来到240mm， 但是它整体的支撑性既然超乎我的想象哦，即使我是 unload 的状态下带着重刹进到弯角的，抱歉了，我今天只是口头讲，我不能真的带给各位看啊。带着重刹下去的时候，你感觉到它虽然240，但是它整个往下沉的速度，还有那种撑住的感觉是非常的明显的。如果呢你要拿非洲双来对比的话，非洲双也或者是 CRF 车系哦，它就是一个完全软 Q 的设定值。如果你起飞的时候你带刹车之后，它就会直接顺的直接沉下去。今天的890 Adventure 它是完全没有这样的感觉。你看我今天带着刹车。好，它的整体作动感觉是很轻柔的往下沉，那那个感觉的稳定性会让骑士来说是非常非常加分的。如果你今天是习惯街车的人，你突然换骑到890 Adventure 啊，你并不会觉得有那种哦摇头晃脑的不习惯感受。但我跟你讲，你如果直接换到 F Car Twin 非洲双，你肯定会不习惯。是配备一个非常标准的越野框，前面21寸，然后后面18寸。在这种越野，如果你进到土路啊，也或者是为越野为 off road 的状态下，这样的整体设定值绝对足以让你玩得非常非常的开心。那坦白说，它整体的这样的设定值，在公路上面干地的状态下，它一样可以带给骑士蛮大的玩乐感啊。因为其实我个人就非常喜欢鸟车那个前轮轮径非常大，然后配上长行程，压弯的那个路感非常的清晰，然后带着你渐渐的往下沉，然后灌油之后，整个悬吊整个重心往后移动之后，悬吊又慢慢的拉起来的那个感觉是非常非常舒服的。你会觉得整辆车的包容性是非常大的，它这整体的设定值，如果我们真的认真跑观音山，它的战斗力会非常非常的强。但前提之下，你必须要习惯他们这种多功能胎的设定值，还有比较软 Q 的悬吊设定。这也是为什么你在北宜碰到一些多功能车或者鸟车的情况下，有时候他们真的会骑。哦，你跑车不一定会骑得赢那些鸟车的骑士啊。那因为它是鸟车的关系，所以以我们过去试过许多鸟车，它在整体车辆重心的分布都比较偏向后面的设定值。那今天890一样也有这样的感受，倾倒的状态下，它的整体的协调性是非常优异的。但你可以感受到，当你把你的整体的人的位置往后稍微坐一些的时候，它整个重心在后面带着车辆转向的感觉是比较有效率，也会让骑士比较多一点点的安心感。但其实坦白说，它这个 WP 的前叉系统整体的支撑性是比非洲双来得好，所以其实哦，你带着一点点刹车试着转向，让它的重心往车头跑，其实它转向的效率哦，比起非洲双来的是好非常多的。好，因为我们借的这台哦，它有配备科技包，所以它里面科技包有包含了进退档快排，进退档的准确度都非常非常的高，唯独在退档的时候，你比较不会感受到像上次我们41290它那么明显的退档补油的那种感觉。现在 KTM 整体的承受度真的非常高，过去呢KTM 除了疯狂之外哦，我必须说它有些运作的方式真的非常的粗暴，但是来到今天的890之后，
它整体手把的震动感觉，还有引擎回馈的那种震荡感，好像可以跟日本的车厂做比拟哦。我感觉到它好像跟卡瓦萨奇整体的运作品质都已经达到一样的水准了。这是在早期我们试 KTM， 你很难想象到，你很难体会到的。好，那今天我没办法很疯狂的开油，但我必须说，如果你不是用，你是用昂诺的模式，然后呢，你只要随时，你只要随时把油门大手的打开，我跟你讲，它立刻前轮离地，不抽干它立刻前轮离地。这一点我就非常赞许 KTM 哦，虽然他们进入了双缸世代，但是他们这个双缸的调教真的保持了过去 KTM 单缸给人的那种暴力的冲劲的感受。个人是非常喜欢非洲双那个轰打调教非常协调的手路。那今天整体比较起来，我觉得 KTM 整体的设定值就比较偏向硬派一点，它没有在管你整个车辆的协调度，从车架、从悬吊到轮框整体的软 Q 的感觉是衔接住的。KTM 的表现就是对比比较大，然后非常的硬派，这有点像是太极拳跟硬气功。这个比较好吗？啊，跆拳道跟太极拳一样具有杀伤力，但是他们中间的学术涵养、技术是完全不同的。好了，我真的对大家感到非常抱歉，因为坦白说，这台车我真的很想带大家好好体验它在山路上面。如果你是比较进阶的超驾的时候，它整体的感觉，因为这颗引擎还有这个长悬吊形成很顶尖的整体的调教配置，其实它是非常好玩的一辆车。但是真的，今天天气真的太糟糕了。好，但是呢，我必须说，我可以跟大家保证，这台车它绝对是一个可以，你知道，往上挑战一些公升级鸟车的一台重量级非常优秀的车辆。安东所引进的车辆呢，只有我们今天试的这个橘白的设定值，然后它的售价呢则是79万5千元的售价。那最后呢，究竟这台车适合怎么样的人呢？如果你没有那样的预算，然后你也不想要有这么沉重、体积更大的这种多功能车，比如说像是大鸟啊，或者是电子鸟啊，以后就是我们上前阵才试的129年 Adventure 那个大尺码的那种沉重感的话，我觉得今天的89年Adventure R 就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因为你想看它70几万的售价，但是它已经保有一些老大哥顶规鸟的一些电控配备，甚至还有定速巡航系统，然后还有快排，它的重量跟尺码呢又让你骑起来更加的没有压力，更容易带你突破一些特殊的路况以及陷阱。记得锁定我阿Ben新世界，我们下次见了，拜拜。